行政院长陈建仁、准副总统萧美琴去花莲看灾，民进党立委沈平洋、陈莹、国民党立委鲍坤及花莲县长徐正伟都来灾害应变中心。习汉中心的这个安置的部分，或者是房屋租屋补贴部分，这个可能也是要中央地方大家一起来合作。大理石损伤也非常非常严重，所以这个部分要请经济部能够来协助运输，还有造成未来的农损的部分，可能要请行政院来协助。受伤最惨的是观光业，但考虑到可能要考虑到整体减税的部分，因为我们这边已经是灾区复原的这个部分啊，那我还是一样，我们请这个卫生局政委啊来作为我们这一个对整个单位啊。主力总处呢已经拨了3亿啊，先到这个县政府这边啊，让县政府能够来积极使用。灾区居民可以领取各项救助金、慰问金跟临时的工作津贴，而且免纳所得税哈。协助花莲重建，院长是讲，行政院已经启动相关赈灾办法。另外，东华大学李刚一贯是严肃，因为地震发生火烧厝，烧千多平，萧美琴也来好好关心。这些器材设备哦，那他们也会全力协助。如果涉及到跟民间厂商之间的协调跟需求的取得哦，那我们经济部也会全力的支援教育部这边。今日讲这摆火灾影响学校产学合作的进度，甲学生的教学。萧美琴甲经济部长、教育部长最近来学校了解，讲会全力协助。2006的地震，当时我人在花莲，那我们知道第一时间的救灾救人之外，后续需要让人民生活能够恢复正常，有很多的不同项目的工作要做。那这一点我们一定会跟我们的县政府的行政团队大家一起共同努力。萧美琴、陈建仁分头看灾，要用最紧的速度重建花莲。民视新闻花莲报道。